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 妈。你今天拥抱孩子了吗？谢谢大家加入了哀哀叫跟感官场的补课群组哦。那这个礼拜我们就要见面了，很开心。那这个补课呢，其实是为了两堂课，之前有上过实体场或是之前的线上场所特别设计的免费的补课群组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个课程呢？是因为我们在2023年的时候，我们在哀哀叫的课程里头新加入了七八九岁的介绍。那我们之前呢上课的我们之前上课朋友就知道、我们在哀教场呢很比较多的认识是六岁之变。那接下来我们会认识，在补课的时候我们会一起认识七岁，大概七岁八岁的孩子的样貌是什么，我们可以用什么样的故事或者是读本来陪伴他。那很重要的重点呢，其实是在九岁，我们所谓的九岁危机或者是九岁转机，我们怎么样透过日常的活动，还有小说啊，或者是一些故事来去滋养一个九岁的孩子。那九岁的孩子又会有什么样貌呢？那这是我们在哀哀叫的补课的内容所会提到的。接下来在感官场的补课内容呢，我们在实体场或在线上场的时候，我们认识的是厚皮薄皮体质。那接下来我们在补课时，我们认识另外两种体质，好，然后是什么呢？到时候大家就知道啦。那除了大家加入群组之外呢，我们也会需要大家写一张赞美纸条。这赞美纸条可能很多朋友在课堂上面都有听过，甚至有作业也在线上课程的作业里头也有赞美纸条这个作业哦。那这个呢，就是邀请大家准备一张便条纸，然后你今天或者是明天就可以想一想，之后就可以把它写下来。然后呢，比如说你可以写给你的小孩，假设你有三个小孩，你想要三个都写也很好。然后如果你有三个小孩，你只想写其中一个小孩，那也是没有关系。甚至你也写给你的先生或是你的公公你的婆婆都没有问题，爸爸妈妈都很好，谢谢他们今天做的一件小小的事情。然后呢，要麻烦大家，当然你写完之后就要送给他们哦。但在送他们之前呢，记得把它拍完照片。拍照之后呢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把你的孩子的名字遮起来，然后呢 po 在我们的粉丝团的留言里头。好，那很期待哦。这是我刚刚写的，你就像这样子，然后很简单的写完了之后呢，你就把它拍照，然后你就把它 po 在粉丝团的 po 文的第一个 po 文里头的留言里面，这样。好，很期待可以看到大家，这就是大家的考验。